嗨，大家好，我们现在来讨论《格兰丹传译》北部都的第13题。A bandit buys two brands of bag A and B，他买了一个 A 和 B 的 bag from a wholesaler 就是那个批发商，so with a price of 12 and 8 per bag respectively，所以这个是 for A 的，这个是 for B 的。So A 呢，本钱呢，或者是他买的时候呢，他买进来的时候是12块，B 是8块。The number of brand A's bags is at least 啊，看到这边就是代表呢，我们要做一个 inequality，所以我先过做一个括弧，代表有一个 inequality 先。So at least 呢，就是最少，最少，这样我就会用到一个大括或等于的 symbol。OK，最少，at least 就是我不要少过那个东西。OK。The bonding has a capital. Capital 的意思就是你的 model 或者是你的本钱，你的本钱。So 本钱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有一天，比如说你要去买东西，可是你的 pocket 呢只有5块钱，所以这5块钱就是你的本钱，OK？就是你可以花的钱。那本钱只有5块钱的话，这样你就不可以买超过5块钱的东西。也就是说，如果你要买的东西呢，一定要少过或者是等于5块钱啊，这5块钱。本钱呢你不可以买超过，但是你要买6块钱的不可以，你要买6块半的都不可以，能买10块也不可以。意思是说，如果你的本钱是5块的话，你就不可以买超过那个数啊、呃、那个本钱的价钱，那你只可以买少过5块钱，比如说2块、3块、4块半、4块9，或者是等于5块，就准准你把这5块钱花到完。所以摸到的意思，本来你看到摸到的时候，你第一件事就想到说。你会用到这个 symbol，就是小过或等于，因为你花的钱不可以超过6000块，所以你的 inequality formed 呢，一定是少过或等于的，所以这个就是你的第二个 inequality，OK？And then the bondee intends to sell 就是他要把这个 bag 他买了进来，现在还要卖出去，OK？他卖 A 和 B at a price 20 and 12，所以现在呢。在 A 和 B 呢？A 它买进来是12块，现在还要卖出去20块。OK，卖出去20块，它是不是有赚钱？说赚钱在这边就叫做 profit。OK，profit 呢？For bag A 一个 bag A 它赚8块钱，那 bag B 呢？它买进来的时候是8块钱，卖出去呢还卖12块，所以它的 profit 就是4块钱，它赚4块钱 for 一个 bag B。OK，and then。It thinks the total profit to be not less than total profit 就是 A 加 B 它卖完出去的时候呢，它赚的钱呢不可以 not less than 就是不可以，那不能少过的话就要用这个 symbol not less than 一定要 greater 或 equal 它还是可以等于2400块，所以这个是第三个 inequality。OK，is given that bonded sell X brand A，现在呢它卖 X A，you 卖。Y B 就是它不只是卖一个吧，它或者它不只是卖一个，它不是卖一个 brand A 一个 brand B，它是卖 X 个 brand A Y 个 brand B，所以在 A 里面呢，我们是用 symbol X，在 B 里面我们是用 symbol Y。OK，it is given 然后我们去看 A 它要做什么呢？Write three inequality。So three inequality，我们第一个 inequality 是从这边找到的，刚才 a bad。Sorry, not a bag. A bag is at least. A 是 x 对吗？A 是 x. X is at least one third the number of bag B. One third，所以是 one over three bag B. 所以我们第一个 inequality 呢，就有 x 大过或等于 one over three y. OK, whenever 我们做 inequality 的时候呢，我的习惯性是，我会建议学生把他的 inequality 全部放他的 y 一定要放在左手边。为什么 y 会放在左手边呢？因为等下我们选的 region 的时候呢，我是要 refer to y 的。OK, 我要用 refer to y 来 shape the region。OK, 所以呢，每一次呢，我都要学生确保说你的 y 是在左手边，OK，y 一定要在左手边。所以如果 y 在左手边的话，这样它就会变成 y is smaller or equal to 3x 啊。把这个 three 搬过来的话，所以我们就 3x 大过 y，所以我们就有第一个 inequality。OK，那接下来呢，第二个 inequality 就是刚才我们的 model 6000块。那 model 6000块，刚才我已经讲了吗？model 6000，所以。
意思说他不可以买超过六千，所以我们就有这个 symbol，小过或等于六千块。那他摸到是多少呢？这个是他摸到对吗？一个 A 是两块，12块钱，一个 B 是8块，现在有 x 个 A，x 个 A，所以是一个是十二块，x 个 A 就12块乘以 x 个 A，而你就会拿到 A 的价钱，A 的本钱的那个总共有多少钱？OK，那 B 呢？它是 y，它有 y 个，而一个 B 呢是8块钱，两个 B 我们就乘二嘛，八乘二，三个 B 就八乘三，四个 B 就会八乘四。那 y 个 b 呢，我们就有八乘 y，所以我们就要加8y，是它的总价钱 for brand B。OK，当然这个是你第二个 inequality，of course，因为这个 inequality 可以被 simplify，那么你就 simplify 它，变成 3x plus 2y smaller or equal to 1500。OK，那接下来呢，第三个 inequality，我们刚才有 total profit。To be not less than，to be not less than 就是不可以小过2400。那 profit 怎样来的呢？现在我们要看 profit，看这个 profit。所以一个 bag A 是8块钱，加 x 个 bag A 呢？比如说一个是8块钱，那两个就要八乘二，对吗？三个就要八乘三，加 x 个呢就要八乘 x。加一个 bag B 是多少钱呢？它的 profit 它赚多少钱呢？一个 bag B 是4块钱，所以 y 个的话就要四乘。Y，OK，这个就是你的第三个 inequality。Of course，这个也可以被 simplified，所以我们就 2x plus y greater or equal to 600。所以我们现在有三个 inequality，每一个 inequality 你对，你就会拿到一分。行，好，我们现在看下一题，Question B。OK，我先把这个音给弄不见先，不然的话会很乱。OK，那。Question B 的话，using a skills of 2 centimeter to 100 bags on both axes, construct and shape the region R which satisfy all the above constraints. OK，刚才我们得到的第一个 inequality 呢，是 x 大过或等于 1 over 3y。然后我建议你们 y 一定要放在左手边，3x。第二个呢是12x plus 8y smaller or equal to 6000。And then simplify，你得到 3x plus 2y smaller or equal to 1500。然后第三个呢是 x 加 4y 大过或等于2400，所以就 2x plus y 大过或等于600。OK，这个是三个 inequality。那我们要用这三个 inequality 呢来 shape the region。So before 你要 shape the region 呢，它给你这个 scale 2 cm to 100 on both axes。OK，所以现在我们要 sketch both faces 是 2 cm to 100 back。所以呢，你看这个这个 graph 呢，这边的两个 axes 呢，一定是要每2 cm 就要100。OK，so 2 cm 100 2 cm 100。OK，那接下来呢，你就要 shape 那个 region。Before 你 shape region 的时候，你要 construct 这个就是 straight line。So make sure all your y is on left hand side。这个在 left hand side 没问题，这个也在 left hand side，这个也是在 left hand side。没有的话，你就把它搬去 left hand side 而已。OK，所以要怎样 construct 这个画这个 linear graph 呢？OK，whenever 你要画 straight line graph 呢，都是用 x y 的。OK，任何一个号码 of x，所以我会 start with 0先。OK，when x equal zero，y 会 zero。这个比较特别，我不能用 x intercept 跟 y intercept，所以我就如果用 x 等于零，y 等于零的话，这样第二个我就不可以用 y 等于零。那么我就问用随便一个号码是x 可以找到的，所以我现在用200先。如果我的 x 等于200的话，y 就会是600。所以我第一个 point 是零零。第一个 point 是零零，第二个 point 是x 200，y 就是600，所以我有这个。OK，所以画这条线，label 它 y 等于 3x。OK，第二条线呢是一样的方法，sketch。如果你真的很差的话，这样你就要用这个方法。OK，x 和 y，x 等于零，y 等于零，那这个就可以用 x intercept 跟 y intercept 来 sketch 你的 linear graph。OK。那 x 等于零的话，那 y 就会等于750。
那 y 等于零的话，这边等于零的话，x 就会等于五百。OK，所以我们就 plot 这点，x 等于零的话，y 等于七百五十，所以我们有在这边一个点，然后呢，y 等于零的话，x 等于五百，所以我就这边，OK，接起来，把这两个 point 接起来，我们就有这个这个 line。OK，接下来最后一个 line，那最后一个 line 呢，x 和 y，我们有2x plus y greater or equal to 600。OK，那一样也是用 x-intercept 跟 y-intercept。So when x equal zero 的时候呢，y 是六百。So when y equal zero 的时候，x 是三百。So I plot 这个两个点，我们有x equal zero，y 等于六百是在这边。那 y equal zero 的时候，x 是三百，所以我们有这个点。画下来，我们有这条线。OK，那现在我们就可以 shade the region。所以刚才 shade the region 的时候，我已经告诉你说，y 全部要在左手边。所以现在我们看怎样 shade the region。所以第一个，我们看 y 小过，是小过。Whenever 你看到这个的时候呢，你要记得，OK，我三个方法，我每次教学生三个方法。如果你有这样子的斜线，还有横线，或者是你有这样子的线，OK，那。这样子的话呢，这个呢，它就有大过或等于。大过的话，就是这条线的上面，我就会画一个 arrow 向上。大过的话，就是这条线的上面。OK，大过的话，就是这条线的上面，不是下面呢，上面。OK，那这个就很特别。大过的话，因为呢，这个是 x 的 graph，x 等于多少这样子，所以呢，x 的 graph 呢，它大过的话，一定是要去右手边，那小过就要去左手边。OK。那接下来呢，就当小过。那如果小过的话呢，就要这样子画。那些你是小过或等于，或者是你有这样子小过，小过的话就是这条线的下面，OK？这条线的下面，这条线的下面。那小过的话就是左手边，OK？所以遵从这样子的方法的话，这样你就可以很容易就找到你的 shaded region。所以我们就看 y。我第一个，inequality，我们有小过，小过的话，所以是它下面，所以看这条线，小过的话，OK，这条线分成三个 part，第一个 part 呢，OK，画下来，画一个 arrow 下来，OK，第二个 part 呢，我也画一个 arrow 下来，这个 part 呢，我也是画一个 arrow 下来，所以代表说呢，我的整个 shaded region 呢是在这边 for 你的第一个 inequality，OK，那第二个 inequality 呢，也是小过，y 小过。那小过第二个 inequality 是这条线对吗？小过，所以是向下，OK。现在它这条线你看到吗？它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我画一个 arrow 向下，第二个部分我也画一个 arrow 向下。所以如果有三个部分，你就画三次了哈。那第三个呢，就是大过 y 大过，大过是这条线，然后看到这条线吗？它被分成这边一个 part，OK，所以这边向上大过。可以向上，这边这个 part 也是向上，因为大过。OK，现在要 shade the region，shade the region 有三个 inequality，所以那个 region 呢一定要 at least 有三个 arrow，所以三个 arrow 只有这边不了。OK，这边两个 arrow，这边一个 arrow，这边一个 arrow，这边没有，这边只有一个 arrow，属于一个 arrow，这边是属于一个 arrow，看到吗？OK，那三个 arrow 的话，所以只有这个部分。Yeah。所以我的 region 在这边是 R。OK，接下来你要做 C，怎样做 C 呢？OK，using the graph constructed in 13B，fine，OK，fine，就是说你从这个 graph 呢，你要找，你一定要从这个 graph 来找。所以如果你要从这个 graph 来找的话，要很小心了哈。意思说你的 graph 如果错的话，你得到的 value 就会错，所以你画的时候一定要很正确。Find the minimum number of a bread a should be sold，最少卖啊，最少你要卖掉你的 bread a，OK，那最少是多少呢？我们需要 refer 回这个 shaded region，因为呢 shaded region 就是它卖的那个数量，然后它有 fulfill 它的全部的条件，就是那个三个条件里面三个 inequality，所以这边呢你要怎样？找它最少的 a 呢？说 a 是属于 x 的，所以我们就看 x axis 呢
OK，最少的 shaded region 是在这边哦，这个是最少的嘛？OK，就是最靠近 y axis x value，OK，是这边，所以你就从这个点这边画下一个线条，所以我们就得到 x is equal to 120。So that a is equal to 120 bytes，OK，最少呢，它卖120个才能 fulfill 它的全部那个 inequality 的条件，OK，接下来的 the maximum profit if 200 bytes are sold，OK，刚才我们的 profit 的inequality 你还记得吗？是 8x plus 4y，OK，当然刚才是 8x plus 4y。greater 或等于2400，这个是它的条件。不过现在我要找 maximum profit，所以我就要用这个罢了。用这个的话，他说呢，这个 equation 呢，他卖了200个 bag。他说 if bag A 他卖200个，所以我们要从这边 bag A 他卖 B 卖200个 bag A 就是 x 等于200的时候呢，y 是多少？那么呢，我才可以 substitute 进去找你的 profit，因为这个是你的 profit 吗？所以，如果你要找 profit 的话，maximum profit 的话，那你需要知道 x value 跟 y value。所以 x 没有问题了，x 等于200，but x 等于200的时候，y 是多少呢？所以我们就要看这个 graph。所以怎样看呢？我们就从这个200呢画上来，我们会动到这个点，还有这个点。OK，那我们要用哪一个呢？因为你要 maximum profit。所以意思说你要卖越多的 bag B 越好，所以你不可能拿这个下面的这个点的，不可能，所以就要拿上面的这个点，所以从下面这边这样画上来，200画上来，然后弄到这个点，OK，读这个 value，所以这个 value 是450，所以你的 y 是450，那么呢 substitute 进去，when x equal to 200的时候，8乘以200加4乘以450。所以你会得到你的 profit as 3400，OK？看得到吗？怎样做这样子的题目？好，我们到这边为止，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啦。